台中的造型溜滑梯越来越多，在神冈山皮里新建课的是飞机溜滑梯，有3个滑道，还有迷你攀岩功能，地面还设有彩虹跑道衔接，童趣十足，是孩子们的新乐园。趁着中秋节前夕，里内举办联欢晚会及启用典礼，社区表演团体接力演出，热闹滚滚。明代里长和小朋友急速溜下，享受片刻的欢乐。别小看这3个滑道的磨石子溜滑梯，它还是个飞机造型，旁边还有方格攀岩等，让大小朋友来挑战体能。山皮里长久以来没有这个公园，也没有这个溜滑梯。在我当选之后，跟各位大家议员、跟市长，还有立法委员共同来配合，共同来争取。这所在有骑脚踏车，还有战车，还有飞机，跟他有小朋友的游乐设施。所以当时我就跟我们建设局讲，包括如果可以做一个大型的这个溜滑梯，让地方上的小朋友来玩，是一定大家都很高兴的。神冈区山皮里临近清泉岗基地，因此造出了这座飞机溜滑梯，地面更设计了迷你彩虹跑道来衔接，让这里变身成小机场。而趁着中秋节前夕，里内特别举办启用典礼，共同分享喜悦。地方团体接力表演，有太鼓、舞蹈等，一起来欢庆中秋。在我们山皮里的乡亲都是那么大的长辈，都70、80岁了，要我们的山皮里的乡亲到神冈山皮联合活动中心的时候，是有一个相当远的距离。所以在我当选之后，我一直在极力的争取，让我们山皮里未来各位乡亲不用跑那么远，就有一个室内活动的空间这样。一场场的精彩表演接力演出，现场气氛热闹滚滚。趁着中秋晚会联谊，里民可以借此联络感情，话家常。记者李江台中采访到。